刚刚跟各位介绍一下 Google 的和 R 函数的画法、哦、那其实我自己有写一个程式，我把它放在我们的课本的最后附录里面、哦、那这个程式我是用 JavaScript 写的，那你会看到这是一个网页、哦、然后你可以啊，里面写了一些程式嘛、哦、那这是 JavaScript 写的，那怎么用呢？你可以看到我们这边的用法，比如说我一开始这样啊，你可以看到它画出 sin 和 cosine、哦、然后从负十到十、哦、然后每 0.1 步画 一条直线、哦、所以其实曲线是用直线画出来的、哦、只是它画得很小步而已、哦、你看起来就像曲线、哦、那如果我希望说哎，范围不要那么大，那我就从负三到正三就好了、哦、那按下去哎，不对、哦、我不是希望它 的这个范围不要那么大，我是希望它的 y 轴范围不要那么大、啊、那这个 y 就是负三到正三、啊、好，那你可以看到 y 从负三到正三、啊、就长这个样子。那我可以画三乘以 sin s， OK， 这是三乘 sin s， 振幅变大三倍，对不对？啊，那三乘以 cosine s， 那一样 cosine 的振幅变大三倍。如果 cosine 三乘以 s， 那就是频率快三倍、啊、那如果频率快三倍，振幅也快三倍，哦、那就变这样、啊、那所以你可以用这个来试哦。那应该 flow 和那个应该也有了，我看一下、啊、如果这样，我选。哦、flow 啊，这是 flow， 那 seal 啊，这是 seal， 这是 round 啊 ，round 在它的中间对吧 ？OK 啊，啊你如果觉得这样范围太大了看不清楚啊，那 y 等于负三到三，这边也就负三到三就好。好，这样看的可能会比较清楚一点 ，OK。所以你刚刚的那个 flow 对不对？ flow 现在是哪一条？ flow 是红色， flow 是红色、啊、那 seal 呢？ seal 是绿色， seal 是绿色。啊 round 呢是紫色、啊、但是不要连起来哦，因为连起来它是垂直的，垂直的一条线那个东西就不能称为函数了，因为一个 s 对到很多的 fs就不能称为函数，所以你千万不要像这样把它连起来，你要画一个实心的点，有的话就画实心的点，没有的话就要画空心的点、哦、这样子才是对的、啊、因为我们用电脑画，他不知道你哪里要画实心哪里要画空心嘛，因为电脑是个浮点数，你知道电脑的浮点数是一个 不是很准的东西、哦、它会有舍掉一些东西、啊哦、所以会有误差的、哦，好，所以这里、哦、你要、哦、稍微用的话可以用一下这个程式、这个程式、反正在我们课本的后面，你把它剪贴下来也可以、哦、好，那大概就这样、哦、那这个是你如果会写程式之后呢、其实像这种东西叫 JavaScript、哦、那 JavaScript 是一个蛮重要的语言，因为它是 Web 上面的标准语言、哦、就是网页里面就只能用这种程式来写、哦、那现在网页又变得越来越强、哦、现在有一个、就是比较新的网页标准叫 HTML5、哦、HTML5 它可以让你呢、做出很多原本只能够在电脑里面做的事情、哦、然后现在可以在网页上面做、哦、所以你可以发现现在的网页有些越做越接近电脑的功能、哦、那都是用 JavaScript 做的、哦、好，那之前会用什么 Flash、哦、现在 Flash 基本上已经越来越少人用，然后 HTML 和 JavaScript 越来越多人用，所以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看看这个。
那我们有一门课是网络程式设计的时候，我会教这个东西，大概在3年级的时候，我们会教怎么样来写这种网站的程式。我会用 JavaScript 加上一个叫 Node.js 的软体来教啊。那其实我已经写了一本书哦，各位有兴趣的可以看一看。就在我们微积分这边，不是有给各位教科书吗？教科书这边，如果这边放 CCC，这边放，这边放什么？我突然忘记，好，算了。用直接找 Web Programming 啊，这个是我们那本书哦，《Web 程式设计》，然后它里面就有开始介绍 HTML 啊、CSS、JavaScript、DHTML，然后 Node.js 啊，然后 Web 程式怎么写，表单怎么用哦。目前写到这里，但是后续每学期上应该都还会陆续加一些主题啊，那加太复杂各位也学不来，所以也不能太复杂。啊，这个网站也就给各位参考一下吧。啊，这本电子书也给各位参考一下，它也可以下载下来变成你看在 iPad 上面看啊，或在那个电脑上面直接单一档案不用上网就可以看了。我现在为什么游不上去啊？不是啊，Facebook 问题啊。那反正你也可以把它下载下来，这里啊，选下载的话，啊，选下载。你如果有 iPad，你可以用 EPUB，或者是有手机也可以用 EPUB 看。但手机看这种书太累了啊，里面都是程式，那么小荧幕不太适合啊。那如果你在那个一般的是用 PDF 档案，你可以把它存下来看看。啊，存下来你就会发现说，OK，它是一个 PDF 档啊，然后可以直接不用连网络就可以读，但是格式没有很漂亮，就是网络程式设计啊这些 S。然后告诉你原理，然后写网页啊，然后基本的网页语法，然后做版面设计，让它漂亮一点啊，然后越来越漂亮啊，还有一些版面的特殊功能，然后就开始讲程式啊，OK，那程式网页的程式怎么写，然后慢慢的就开始越来越难的程式。哦，怎么样子做网页上面各种东西的控制啊？那这些，这已经完全岔开话题了啊。反正这不是我们微积分要讲的啊，只是给各位知道的。好，那这个东西你也可以直接在网络上看，因为它有网络书，所以就直接在网络上看，用网页的方式看也可以。那这是我现在做法都是偏向这样，只要是比较偏程式领域的东西，我都是写成这种方式的电子书，就是所有的平台哦，包含网络的版本都支援。那我们用了一个叫做Pandoc 的工具来做这种转换，做这种格式转换。那我们用一个叫 Markdown 的语言来做撰写这种文章的工作，那这也是我觉得是蛮有意思，有机会可以教给各位的，但是今天大概不能讲太多，所以先看到这里，再休息一下5分钟。好像又是休息时间，好，那就休息5分钟。好。